Hello，大家好，非常欢迎我们的小朋友呢，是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感觉很久都没有跟大家展示过我们的培乐多粘土了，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念我们的培乐多粘土？我们这边呢是很多个培乐多粘土的一个套装的组合，不知道你们认不认得出来？这边呢是可以做我们饼干的一个套装，我们的饼干怪兽呢已经是在旁边等着我们了。我好饿啊！主持人你快点做，我都快饿死了，我想要吃奥利奥饼干。那好吧，那我们就先用我们这个黑色的粘土呢，和我们这边培乐多的这个做饼干的旋风小套装呢，给我们的饼干怪兽做一个超级美味的这个奥利奥饼干出来。这是我们一边已经给它做好了，这是我们饼干的另外一块。中间呢还少了一些它的这个奶油，我们现在呢可以把它放在一块儿，然后就已经做好了我们非常经典的奥利奥的一个饼干。接下来你还想吃什么样的呢？我想吃彩色的饼干。那好吧，那我们这边呢就拿这个粉红色的，中间是带有了一些小的一个亮片，我们可以来试一下这边的一个功能。我们呢再来继续去做我们非常美味的小饼干。这边呢是会做出来一个我们巧克力和我们这个焦糖的一个口味的一个饼干，看起来呢是像这个样子。这样的话呢，就做好了我们5种非常美味的蛋糕。这个饼干，我们可以把我们的饼干和曲奇呢，都放进我们的烤箱当中进行一个烘烤。听到它有叮的一下呢，那我们最先做好的呢，就已经是烤好了。我们这边还可以再给它烤一块，又烤好了。
好啦，饼干怪兽，你想吃哪一个呢？你想吃我们这边带有我们糖果的呢，还是更想吃我们这边带有我们这个巧克力以及我们这个五角星的一个海星形状的呢？想吃哪个呢？我现在可以说话了。对啊，你现在终于可以说话了。但是呢，你一定要先选一个哟。我要吃所有的，我超级饿的。所有吗？一次吗？我要最大的那个，我最大的那个，我最大的那个。好，那就这个吧。哦，好像有点大了，我们给你把它掰小一点。哦，超级好吃。哇，超级好吃！现在我还要再吃一点，妮娜，你要吃哪个呢？你自己选吧。我要吃这个前面的这个带有星星的。好，就拿它吧。哦，超级好吃！喵喵喵喵喵！喵喵喵！怎么感觉它还是不会下去呢？根本就不会掉下去。哦，我吃不下了。不是吧？我还以为你都能够吃掉呢。我能吃掉的，但是我这边吃的根本就吃不下。它根本就卡到我的喉咙里面了。那好吧，那我们这个蛋糕呢，会给你放到冰箱里面，然后给你冷藏起来的话呢，这样的话你下次就可以吃了。好的。那我们就先把它放在我们这个冰箱当中。好啦，小朋友们，希望你能够喜欢。然后这些呢，我们的饼干怪兽今天是完全吃不了了，根本不会像之前的一个功力一样。我们的饼干怪兽啊，好吧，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给大家这样的小视频。如果想看的更多呢，可以直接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频道每天每周都会有最新的视频的推出，希望你能够喜欢。不忘了订阅，不忘了点赞和在视频的下方呢留下你的留言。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